睡魔与姐姐死神闲得蛋疼的一个赌约，平凡的人类便要在孤独中度过漫长的岁月。1389年的酒馆里，醉汉吹牛称自己参透了永生的奥秘，而睡魔却蔑视地认为永生会让这些渺小的生物精神崩溃，因为快乐很容易会被忘掉，但那些极致的痛苦将会伴随他们终生。于是死神真的赐予男人永生，并让弟弟睡魔去寻找最终的答案。睡魔把永生的消息告知了罗伯特，并相约在100年之后，他们还在白马酒馆相见。其他人顿时哄堂大笑，唯独一秒，他们短暂的宁静就被打破。一个名叫康斯坦丁的女人拿着画找到了他们，要求让他也加入这个永生的计划。Is that meant to be me? I look terrible. You look worse. 说完就命令手下强行带走。身为睡魔，自然不会惧怕人类，他只是轻轻吹了沙子，就让对方暂时去地狱走了一遭。这可能就是成就一代驱魔师的最初原因吧。时光飞逝，时间到了1889年，此时的罗伯特已经是抽雪茄、品红酒的绅士，肯定更。
久囚禁睡魔的方法，在原有的法阵上再建一个玻璃钢球体，困住睡魔的肉身，然后24小时轮班看守，值班人员绝对不能在睡魔面前睡着。另外就是不能让他拿到这3件神器。临走前，梦魇还不忘提醒老头，不远处树上的乌鸦其实是伴随睡魔的仆人。随后老头下令大肆捕杀庄园附近的活物。二儿子为了证明自己，当着睡魔的面开枪击碎了睡魔最后的希望，但现如今他也只能无尽的忍耐。像话吗？好歹也是个神呀，怎么会被低端局的野怪困住？转眼间10年过去了，老头的家族借助神器的庇护，魔准备去求助3位一体女神，可她们非常贪婪，从来都是无利不起早。睡魔需要吸取最后一个由他创造的幼龙，恢复一些法力，才能穿越梦境准备礼物。100年来，幼龙一直由奔波霸和霸波奔2个精灵抚养，他们对睡魔失去了信心，不愿让幼龙白白牺牲做充能电池。随后，睡魔把选择权交给了幼龙，虽然幼龙年龄尚小，但他却没有胆怯，甘愿付出生命。就这样，他把微弱的法力还给了睡魔。睡魔离开时，奔波霸像以往一样欢送，霸波奔名义上是主持婚礼，其实他却是在念着驱魔咒语。见演示被识破，魔鬼也现出了真身。仅仅几秒钟，魔鬼便破茧而出。就这样，刚结婚的新娘成了寡妇。You talk too much, though. His name is Agalaev.
I'm flattered you remember me, Lord Morpheus, after all your time away. 他本想通过魔鬼打听出头盔的下落，没想到女版的康斯坦丁为了3倍的赏金，是个心急又爱吃热豆腐的主。内才能生长。走了一段时间，睡魔突然觉得这条路并不是去主殿的方向。他知道恶魔无论做什么坏事都不缺动机。此刻，一个熟悉的声音回响在耳边 It is you. 她是首批人类部落的女首领。曾经，她与睡魔的上一世是恋人关系，因为纳达的背叛，才被睡魔惩罚送到了这里。眼下，只要睡魔原谅她，纳达就可以重获自由。可即使1万年过去了，睡魔还是解不开这个心结。还没见到路西法，他就收到了对方的下马威。不知走了多久，终于看到路西法的宫殿。睡魔撑着微弱的气息说出：“它是世界，开天辟地、孕育生命的世界。”路西法立刻想到至圣之物，它是一颗毁天灭地的星星，能够一瞬间摧毁世界上的一切。此刻，睡魔被瞬间烧成焦炭，奄奄一息，但他用最后一口气化作宇宙，包容万物，可以接纳一切生命。I am anti-life, the beast of judgment, the dark at the end of everything. 反生命没有天敌，睡魔的脸色变得干枯，再也无法站起来，连话也说不出。
送他来的司机，这也明确了约翰要与睡魔为敌的想法。然而红宝石的能力是让持有者梦想成真，从小约翰就生活在母亲的平凡谎言之中，于是他用红宝石让身边的人说真话，可事实却是截然相反。当谎言被揭穿，人性便开始扭曲，那些如火花般的欲念被点燃，原本纯洁的关系变得可悲而复杂，微弱的好感也迅速升级为纠缠不清的孽缘，过往隐藏的伤痕被揭开，人性中被压抑的黑暗面也被揭露无遗。世界上最美好的关系，也可能瞬间变成最丑恶的敌人。人们开始毫不留情地攻击身边的人。关键时刻，睡魔终于赶到了餐厅，他说出红宝石的真正用途和世人隐藏在谎言背后的梦想。约翰接受不了心理偏执的事实，更不想归还红宝石，甚至他还想取代睡魔成为梦之主宰。一瞬间，约翰进入了梦境。睡魔先是让他看见自己技能，但梦境与梦境之间的穿梭却非常丝滑。在邻居的梦境里，罗斯看到了睡魔，看到他的出现，睡魔也不免有些尴尬。为了尽快了结此事，睡魔教会他根据记忆寻找弟弟。很快，罗斯就看到儿时的老房子，这证明他们已经进入了弟弟的梦里。同时，这一幕也出现在监控屏幕上，他就是叛逃的梦魇之一高特。He has come to take me away from you. I'm not about to let that happen. 看到有人入侵，杰德立刻化身超人去平视，这就对了。现实中杰德被人圈养，梦中又被人蒙蔽，难怪一直找不到他的消息。罗斯认出弟弟，马上询问他养父母的住址，只是永远包不住火的。高特也变回真实面目，拜见他的
他们下手，剧情出现了逆转。 Don't worry. You're safe with me. 其实柯林斯想与罗斯达成协议，让他彻底释放梦之漩涡，将现实与梦境相融合，这样就可以打败睡魔。罗斯清楚地知道睡魔迟早会杀了自己，于是便答应与柯林斯结盟。紧接着，柯林斯召集所有信徒，在他的催眠下，众人的意识都同时进入了罗斯的梦境中，只需一瞬间，梦境就成了罪恶展示博览会。关键时刻，睡魔试图阻止柯林斯，可现实往往比想象更残酷，凡间的匕首竟能